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激光超人。好久没有和大家互动了哈，今天为大家介绍一款新的设备。当当当当，就是这款了啊。在我们面前的呢，这一台是我们最新设计研发的一款光纤二氧化碳一体机，顾名思义呢，它是光纤和二氧化碳相结合的一个设备。这款设备呢，它的内核分为两部分，一部分是光纤内核，就是采用了光纤激光器。另外一个部分呢，就是采用了二氧化碳激光器。大家都知道哈，光纤激光器主要是用来切割金属材料，比如金银铜铁铝；二氧化碳激光器呢，主要是用来切割非金属材料，比如木头啊、亚克力啊、密度板啊这种的。这款设备呢，相当于融合了光纤激光机和二氧化碳激光机各自的优点，所以呢，我们也可以说它具有一个超能力。我们打开看一下啊，这就是它的内部结构。打开。左边这个呢，就是光纤切割头，用的是加强的一款切割头哈 ，Retoice。右边这个小的就是二氧化碳切割头。好，我们把它关上。右边这块呢是它的操作面板。这个设备是用的是瑞达的操作系统，这个操作系统好处就是它可以和普通的二氧化碳一样进行破机操作。二氧化碳激光器呢，是采用的是一个有力的合束管 DLT-40V。这是它的光路部分，飞行光路部分。好，我们把它关上。关于这台设备，大家还有没有想评的或者想说的？欢迎和我互动留言，我将一一为大家解答，谢谢大家。